八强只剩4台戏，豪门黑马各争锋，打磨旧账今又算，谁人先扣4强门？32支队踢到今天只剩8个了。八强4场淘汰赛，1场都不能输，输了就收拾行李回家。全世界的数据公司早把这几场答案给你排好了。法国夺冠头号大热，一档独挡，卫冕的阿根廷欧洲杯冠军西班牙紧跟其后，剩下那几支纸面上都写着俩字陪跑。可老马把这4场翻来覆去看了一宿，有一场答案卷上明明白白写着豪门稳赢，老马的眼睛里看见的却是另一码事。这8个队里，有刚把5星巴西干下课的挪威黑马，有憋着一口气要跟法国算4年前那笔账的摩洛哥，有还在往前拱追着自己纪录跑的梅西，还有 C 罗走了接过门面这杆大旗的姆巴佩。4场一场一场给你盘透，盘到最后，老马把晋级4强的名单一口气报给你，谁能摸到那张4强门票？咱们往下看。先撂一句实在话，这一届的8强含金量是真高，8支球队里足足5支是拿过世界杯冠军的老牌豪门，剩下摩洛哥、挪威、瑞士这3支也各自揣着一段改写历史的心气儿。4场对决，场场都是硬骨头，没有哪一场是能让你中途去上个厕所、开个小差的。先说卫冕冠军阿根廷碰瑞士，上一场阿根廷把全世界球迷的心脏都拿出来烤了一遍。对埃及好好的一场球，踢到下半场居然0-2落后，亚希尔、易卜拉欣和季科一人一脚把潘帕斯雄鹰逼到了悬崖边上。更糟的是，梅西上半场还罚丢了一个点球，让埃及门将舒贝尔给扑了。那会儿连阿根廷球迷都觉得要凉，可冠军的成色就是在这种时候熬出来的。最后11分钟，阿根廷跟疯了一样，先是罗梅罗后点头锤顶回一个，紧接着梅西亲自操刀扳平。读秒阶段，恩佐费尔南德斯又是一记头球，绝杀，3-2，硬生生把埃及人从8强门口拽了回来。这球赢得漂亮吗？不漂亮，可这就是阿根廷，踢得再难看，骨子里那股不认输的劲儿，他能给你把球赢下来。中场德保罗、麦卡利斯特、恩佐这套人马，能拼能抢能出球，前面还有老塔罗、阿尔瓦雷斯这些能终结的点，家底厚实。再看瑞士，这是这届的一个童话，跟哥伦比亚90分钟0-0，加时还是0-0，120分钟愣是没让对手进球，硬拖到点球大战。哥伦比亚的迪亚斯一脚罚丢，瓦尔加斯顶住压力一锤定音，瑞士4-3把这支南美劲旅送回了家。这一届可不得了，自打1954年往后整整72年，瑞士头一回杀进世界杯8强，门将索莫成了全国的英雄。可童话再美，真跟卫冕冠军摆一块掂量，分量还是差了一大截。瑞士队长扎卡坐镇中场，稳是稳，主帅亚金调教出来这支队纪律性极强，极少自己送大礼。可整支队的活法说白了就一条，后场堆满人，把节奏拖到最死，专门磨你的耐心，逼着你在他们那口铁桶阵跟前一点一点犯急犯错，然后赌加时、赌点球、赌门将再审一回。想跟阿根廷拉开架势对攻，那不叫勇敢，那叫找死。而这一场绕不开的还是那个人，梅西。这大概率是他最后一届世界杯了，世界杯历史第1射手的记录，如今还牢牢攥在他自己手里，而且还在往前推。可越到这种时候，阿根廷背在身上的包袱也压得越沉。卫冕是这世上最难的事情之一，上一支能把世界杯冠军连庄的球队，得往回倒60多年，一直追到贝利那支巴西。全世界都盯着潘帕斯雄鹰，等着看他们什么时候栽跟头。这份被人惦记着的压力，有时候比场上那11个对手还要难缠。可阿根廷真正让人踏实的是那份厚度。梅西身后，德保罗满场飞奔的替他趟路，恩佐、麦卡利斯特在中场一刻不停的输送。锋线上，老塔罗、阿尔瓦雷斯谁上都能进球，这早就不是一个人的球队了，这是一台以梅西为大脑，可谁都能站出来的冠军机器。至于瑞士，你还真别不拿童话当回事儿，一支刚刚从点球大战的鬼门关里爬出来、九死一生的队，浑身那股死过一回的心气儿，最是不好惹。他们输球的样子你都想象不出来，所以这一场老马不绕弯子，阿根廷赢面大得多。阿根廷这队要说有软肋，是那条上了年纪的后防线，最怕被人用纯速度打身后那一下。可偏偏瑞士是这8个队里最不擅长快攻、最想跟你耗死的那一类，一身力气全砸在防守上，正好挠不到阿根廷的痒处。真正能考验这位球王的坎儿，其实不在今晚。梅西这半区一路走来，没蹲着第2个巨无霸，真正的硬仗得等到4强决赛那头。今晚老马看阿根廷稳稳过关。第2场卫冕欧洲杯的西班牙对阵比利时，西班牙这届踢得像一台上足了油的机器。你知道最吓人的数据是什么吗？到淘汰葡萄牙为止，这支球队已经连续6场比赛1球未失，门将乌奈西蒙把世界杯连续不失球的时间刷到了历史第1。6场零封，前无古人。上一场对葡萄牙、西班牙全程攥着球权，把 C 罗那支葡萄牙耗到91分钟，替补登场的梅里诺接费兰托雷斯一记直塞，
进脚一捅，1-0绝杀，把 C 罗的世界杯彻底画上了句号。主帅德拉富恩特这波换人神了，你也别忘了，这支西班牙是刚刚捧起欧洲杯的卫冕之师。2年前的欧洲杯决赛就是他们2-1掀翻了英格兰，库库雷利亚送出一记关键助攻，尼科威廉姆斯当选全场最佳。那一整套青春风暴几乎原封不动搬到了这届世界杯上。所以这一场说到底是2种活法正面相撞，一边是西班牙库巴西亚马尔，一水20岁上下的毛头小子，踢的是明天；另一边是比利时德布劳内卢卡库，门神库尔图瓦，黄金一代最后的倔强，踢的是那口，再不拿这辈子就真没机会了的不甘。尤其对德布劳内来说，这儿很可能就是他职业生涯的最后一届世界杯，机不可失，他比谁都清楚。而这场球真正的开关，其实藏在中场，罗德里、佩德里在加法比安鲁伊斯这条中场，能不能顶住比利时的贴身搅和？千万别在中场那片最危险的区域里丢球，因为比利时最擅长的就是逮着你中场一次传丢，快马直接给你反上来，一击致命。这条中场转得顺不顺，直接就决定了西班牙那套传控的死活。你再看这支西班牙的家底，这届他们的大名单里居然一个皇马球员都没有，队长是曼城的罗德里，光巴萨就来了8个。后防线上19岁的库巴西，稳得不像这个年纪的人，预判早抢点狠。左边库库雷利亚把边路锁得死死的，前面呢亚马尔和尼科威廉姆斯2条边，快马配快马。尤其是那个还差几天才满19的亚马尔，赛前大腿筋一度受伤，眼看这届世界杯要泡汤，结果人家不但扛住了，还越踢越猛，2只脚都能用，专爱从右路往里一切，能自己射，也能给你递刀子，一个人就能把你半条边路搅个天翻地覆。那份沉稳，压根不像个18岁的孩子。比利时这边呢，是黄金一代最后的一缕余晖，可这口气还真没散。上一场4-1血洗东道主美国，踢的那叫一个透彻。德凯特拉雷梅开2度，还送一次助攻。老将卢卡库33岁，伤了大半个赛季，这一届才踢了没几分钟球，这老炮照样能给你顶进去。预期进球2.1比0.6，这哪是走了运？这就是实打实的碾压。可最让对手后背发凉的是比利时主帅加西亚的那手棋。那场对美国，他居然把德布劳内和多库2张最亮的牌双双摁在了替补席上，结果照样赢得干干净净。更要命的是，这么一雪藏，德布劳内和多库反倒养足了力气。这一场碰西班牙是憋着一股劲儿，以逸待劳来的。你说这牌厚不厚？所以这一场西班牙赢面确实更大，可绝不轻松。胜负手全压在中场的1亩3分地上。西班牙要是能像淘葡萄牙那样把球权牢牢攥死，让比利时那帮老腿追着球影跑上7-10分钟，到后半段人家自己就散架了。可比利时只要能在中场跟你咬住，把节奏搅浑，凭前场德凯特拉雷、多库、卢卡库这几个点的个人能力，西班牙那道6场没破的门也未必就能一直干净下去。老马看西班牙过，但比利时能咬下他一块肉。盘到这儿，你要是觉得老马这几场分析得还算在点上，右下角顺手点了订阅。接下来这10几天淘汰赛，哪场稳哪场要变天，老马天天陪你盘，一场不落。好，下面这一场是老马今天唯一一次跟绝大多数人对着干。英格兰打挪威，纸面上几乎所有人都觉得英格兰赢面更大，可你把这4场摆一块横着比，这一场是分差最小、最有可能翻船的一场。老马为啥偏偏看好挪威？你先得弄明白，挪威是踩着谁的肩膀爬进来的。上一场他们把夺冠大热之一的5星巴西活活2-1赶下课了。哈兰德一个人79分钟一记头球先破门，90分钟又在禁区外抽冷子来了一脚，梅开2度，把桑巴军团按在地上摩擦。这哥们儿本届已经打进7个球，金靴榜上死死咬住最前面那波人。可你要真以为挪威就一个哈兰德，那就上大当了。挪威真正的大脑是厄德高开的阿森纳的队长，就是他在中场一条线一条线的把进攻吃出来，再把最后那把刀不声不响递到哈兰德脚下。你想拦哈兰德，光盯着他没用，你得先掐断厄德高那根供弹的线。可这活天底下没几个队干的利索，更何况对挪威来说，这一刻他们足足等了太多年。这么一个盛产哈兰德、厄德高的国度，偏偏常年跟世界杯的舞台无缘，只能眼睁睁看着一代代天才在电视机前看别人踢。如今总算是这批人把挪威重新扛回了世界之巅，还破天荒头一回闯进了8强。哈兰德在俱乐部能拿的奖杯快拿遍了，可一到国家队的大赛上，他就总被人戳脊梁骨，说他证明不了自己。而现在他正一个球一个球递，亲手把这句话一个字一个字堵回那些人的嘴里。这种一辈子可能就撞上1回的机会，你说他们能不把命都豁出去吗？再回头看英格兰，赢是赢了，可赢的那叫一个惊心动魄。上一场在阿兹特克2200米的高原上踢到一半，还提前吃了张红牌，少打一个人，全靠贝林厄姆神了。1分半钟之内头锤打进2个，再加凯恩一记点球，才3-2，10个人熬过了墨西哥。
门将皮克福德在门线上几次神扑，斯通斯、伯恩这些替补往后场一杵，拿命在手。你说这英格兰厉不厉害？厉害，可你也看得明明白白。他们那场赢球靠的是贝林厄姆、凯恩这些球星，一个人一个人的灵光硬凿出来的。主帅图赫尔想要的那套又快又直、上下拧成一股绳的整体打法，到现在还没完全捏合到位。而且更要命的是，上一场那张红牌让后卫夸恩萨这一场停赛。英格兰临时改过的那条后防线，还得让里斯、詹姆斯这些人顶上去补。偏偏面对哈兰德这种杀手，防线最怕的就是磨合不到位，彼此之间还生分着。你要说英格兰没实力，那是睁眼说瞎话。他们的球星随便拎一个出来，都是响当当的名号。可英格兰这些年在大赛上的剧本，你我早就听腻了，每一届都被架在夺冠热门的火上烤，每一届又总在最要命的那一步掉链子。三喵军团这4个字绰号的背后，是一茬接一茬的球迷被反复揉碎又勉强缝起来的心。对这支英格兰来说，压力才是他们最难缠的那个对手。这么一副拼图，遇上挪威这种一往无前、压根不知道害怕俩字怎么写的劲头，老马就问你一句：你踏实吗？挪威没有任何包袱，输了是本分，赢了是写进史册。他们这可是对着头一回摸到世界杯8强的门，正是敢跟你掀桌子豁得出去的时候。真打起来，挪威的路子也很清楚，他们其实是一支特别有耐心的队，让厄德高在中场控住节奏，慢慢倒，层层往前递，就为了把球做到哈兰德身边那一下。而哈兰德这种杀手最难缠的地方就在这儿，他可能整整一场都摸不到几个球，跟隐身了似的。可你永远不知道他哪一下就突然爆了，把球给你活活砸进网窝里。英格兰只要不能趁早把比赛掐死，越往后拖，挪威心里那团火就烧得越旺。这一场老马战挪威，看他们再爆一个大。最后一场，今晚的压轴，分量最重的一场，法国对摩洛哥。这不是一场普通的8强赛，这是一笔憋了4年的账。今天要摊开来重算一遍。2分在22年卡塔尔世界杯半决赛，就是这两支队，法国2-0把摩洛哥硬生生挡在了决赛的大门之外。4年过去了，摩洛哥又一路杀了回来，憋的就是这一口气。先说法国，这届当之无愧的夺冠头号大热，主帅得上手里那套前场梦幻4重奏，姆巴佩、登贝莱、奥利塞、巴尔科拉，快得像4把出鞘的尖刀，谁的后防线撞上都得头皮发麻。这4个人个顶个的快，个顶个的能自己一个人解决问题。摩洛哥那条以稳著称的防线，这90分钟怕是1秒都不敢走神。姆巴佩这届火力全开，7个球已经够吓人，世界杯生涯总进球也一路往上窜，正在追着梅西那条历史记录跑。C 罗回家了，新老交替，这一代足坛门面的大旗，姆巴佩稳稳地接了过来。而且法国这一趟是憋着一股劲儿来的。4年前的那场决赛，他们跟阿根廷踢出了一场载入史册、荡气回肠的3-3。姆巴佩上演帽子戏法，却还是没能留住冠军。最后在点球点上，眼睁睁把大力神杯送到了梅西手里。所以你别以为这场只有摩洛哥憋着仇，法国这批人心里同样烧着一把一雪前耻的火，想复仇的从来不止一家。后防线上，孔德、于帕梅塔诺再加中场的勤田梅尼往身前一坐，门将麦尼昂这届也稳。要说隐患，恰恰就藏在上一场那场闷平式的1-0里。巴拉圭给所有人上了一课，对付法国，你根本用不着跟他拼对攻，你就把防线往回一收，把人堆在姆巴佩和奥利塞身边，1对1贴着，在边路上死命夹，把整场球搅成一团你来我往的肉搏。法国那套讲究流畅、讲究速度的进攻，节奏一下就被你带乱了。那场登贝莱也没能踢出来，法国全靠姆巴佩一个点球才过的关。而这套专门恶心法国的模子，摩洛哥照着瞄，只会比巴拉圭瞄得更狠、更有章法。可摩洛哥是那种你越了解越不敢小看的对手。4年前就是他们一路把西班牙 C 罗的葡萄牙一个一个挑翻，踢进了非洲和阿拉伯世界历史上都一个世界杯4强。当年淘汰葡萄牙那场，恩内斯里头顶 C 罗纳季高高跃起的绝杀，到今天还有人记得。有意思的是，这届摩洛哥换了新帅乌阿赫比，预选赛8战全胜，还做了个大胆的决定，把当年那个绝杀英雄恩内斯里从大名单里划掉了，改踢一套没有固定中锋，更讲究整体串联的打法。可有一样东西4年了一点没变，防守。他们就是那种组织严密、极难攻破，一逮着机会就用最快速度反击捅你一刀的队。队长阿什拉夫，当今世界最好的右后卫之一，既能把边路锁死，又能一脚油门插到你禁区里。门将布努，本届最稳的门神之一，单场能给你扑出好几个必进球。中场阿姆拉巴特往后一坐，把闸门死死关上。布拉西姆迪亚斯和汉努斯在肋部的缝隙里给你穿针引线。还有一样东西是任何数据都算不进去的，人气。这届世界杯办在北美，而摩洛哥的球迷是全世界出了名的，能把客场生生踢成主场。当年的卡塔尔漫山遍海的红色，把一个又一个对手看得头皮发麻。
这一回，在美国同样有成千上万的北非球迷，早早就等着为他们摇旗呐喊。一支球队身后要是站着一整个为他疯魔的世界，那股子能量是真能拖着场上的球员多跑那么几步，多拼那么几下。所以这一场，一边是法国那几匹踩着风火轮的快马，一边是摩洛哥那堵刀枪不入的铁墙，外加一肚子的复仇火气。老马看法国实力摆在那儿，晋级的赢面确实更大。可摩洛哥这堵墙加上那口4年没咽下去的气，法国想轻轻松松就把他们踢死，没门儿。这场棋看的就是摩洛哥能不能把法国稳稳摁进上一场那套巴拉圭剧本里，收缩加逼，把你节奏搅烂，然后逮着法国压上来，身后露出的那一下空当，靠阿什拉夫的高速插上，一记反击，一刀就要了你的命。而比起4年前，这届摩洛哥最可怕的长进是他们不光守得住，心还特别定，一直信着机会早晚会来。守得住，也真能抓住你的失误往死里打。真要让摩洛哥把这场球拖到最后，拖进点球，那更是他们4年前封过神的拿手好戏。这一场搞不好又得是90分钟难分高下，甚至拖进加时的一场硬碰硬。8强4场，最值得你定好闹钟熬夜死守的就是他。好，4场盘完了，老马把心里这份晋级4强的名单给你亮出来。法国、西班牙、阿根廷这3个，老马跟大多数人想到一块儿去了。而第4个，老马不跟风，不看纸面，挪威。老马就看好这帮北欧的愣头青，再掀一个，把英格兰也送回家收拾行李。你要是把老马这份名单往签表上一摆，那味道就更冲了。4强的席位上，法国、西班牙、阿根廷3座金光闪闪的大山戳在那儿，中间再歇进挪威这么一条天不怕地不怕的鲶鱼，3大豪门，外加一个搅局的黑马，真要都应验了。接下来那2场半决赛得多好看，你自己品。当然球是圆的，谁也不敢把话说死，看走眼了也不丢人。老马就想问屏幕前的你一句，这8强4场里，你觉得哪一场会爆出最大的那个冷门？是挪威再屠一条大龙，还是摩洛哥4年的仇今天得报？又或者你笃定这4大豪门这回一个都不会栽，冷门压根就不会来？都行，老马都想听。要知道8强再往上，每输一场都是1年的辛苦白熬，4年的光阴重来。这种球没有一点水分，场场都是真刀真枪，见血封喉。把你的答案写在评论区，等球踢完了，咱们一块儿来对答案。想跟着老马把这届世界杯从8强一路盘到最后那座大力神杯的，点个订阅，再把小铃铛给开上。新一期视频一出来，你头一个知道。我是第一次看球的老马，咱们下一场见。